我已经到酒店了，你呢？小心不要晕在车上，给别人带来麻烦。这还用问吗？好，那我委婉一点，你今天的行为真的非常丢脸，这已经很委婉了。这只会让你看起来很在意这件事。你觉得你能威胁得了我？白痴！我没有问空姐要电话，是让她帮我连一下蓝牙音箱，懂了吗？因为怕你在公司里乱说。不说我了，今天和你一起登机的是谁？你怎么判断他人还不错的？你头脑怎么总是这么简单？还是头脑简单的人过得好？这是在向我宣战吗？好了，别在我这里浪费能量了，还是攒着面对更大的事吧。我先挂了，不要理那个人。